你好，我是杰，欢迎来到静默答案。你曾经在午夜时分梦到过陌生的异性吗？如果对方面容姣好，又十分热情地邀请你去他家里，你会跟着去吗？梦中的门牌号和现实中又有什么联系呢？这是前段时间火爆全网的诡异事件。看似虚无缥缈的梦境，很可能是现实生活难以逃脱的困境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抖音林涵樱桃花事件。2023年1月10日上午8点半，广州，上班途中的小张坐在地铁上刷着手机，他翻看着短视频。这个时候，一个女生的自述吸引了他的注意，令他感到惊讶的是，右侧超多的点赞量。这个女生说，自己昨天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有一个叫做林涵的男生，长相十分帅气，对自己呢也很好，给自己买吃的，还陪着自己玩。两个人度过了一段愉快的时间后，这个女生对林涵产生了很强的好感。临走时，林涵抓着她的手，一直强调着让这位女生到广州天河区雁宁路418号，林涵会一直在那里等着她。小张会心一笑，只把她当成幻想的恋爱故事，直到她偶然点进评论区，里面的信息让她瞬间愣住。人来人往的地铁，她感到背后发凉，按照评论中的指引去网络上搜索了一下天河区雁宁路418号，百度地图显示这个位置根本不是什么住户，而是广州市殡仪馆。怎么会是殡仪馆呢？联想到这个女生的梦境，越想越觉得可怕，希望这只是巧合，也许只是这位博主在刷手机的时候偶然看到了殡仪馆的位置，形成了隐性记忆埋藏在潜意识中，在晚上做梦的时候，隐性记忆和自己内心的渴望联系在一起，才会做了这样奇怪的梦。然而下午新出的视频就打破了小张的自我安慰。这位名叫鱼的博主再发了一条视频，他说自己现在无法正常生活，有一种心痛如刀绞的感觉，只要一闭眼，昨天晚上那个男子便会浮现在脑海中。他痛苦地质问自己为什么不来找他。这位博主此刻坐立难安，不知道是否该按照男子说的那样去殡仪馆的位置寻找这个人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小张心头一跳，一时分辨不清这到底是炒作还是确有其事。他点开评论区里面提到的三个字瞬间抓住了他的眼球，那就是樱桃花。什么是樱桃花呢？小张被调动起好奇心，他上网搜索了相关内容。樱桃花是在玄学中其实是指被异性的鬼缠着，从而影响自己的决策或者行为，在精神方面会带来一些不好的影响。而这位博主所叙述的自己被樱桃花缠身的事情并不是第一次发生。小张搜寻了相关事例，发现还有一些女生曾经有过樱桃花的困扰。有一位博主也做了相似的梦，他自述自己做了长达2个多小时的梦，起床时全身大汗淋漓，心中又慌又虚。梦里的男生完全是自己的理想型，他是一位帅气的住持，在江西赣州的一座寺庙里，两人在梦里十分暧昧，相互推拉，直到感情浓度强到即将要在一起的时候，梦里的男生却忽然消失不见了。疯狂寻找后，男人托朋友带话给自己，说他现在没办法出现，如果想要见他的话必须要到江西赣州的一个寺庙里。这位博主按照男人的指示真的前往了梦里的地方，然而意想不到的是，他刚刚抵达寺庙就出了车祸，车毁人亡。这位博主的生命就这样逝去，这并不是事情的结束，诡异的事情还在最后。小张顺着帖子发现有网友扒出了这位住持的身份，其实他多年前就已经去世了。令人细思极恐的是，这人呢也是因为车祸去世的，而且事发地就是这位博主出车祸的地方。这种巧合让一个说法盛行，那就是这位博主最初梦见的住持本身就是樱桃花，他想通过色诱他人，让他人经历相同的痛苦来给自己挡灾，从而实现命数的转移。看完这个故事，小张无比担忧这位名叫鱼的博主处境，如果他真的按照指示那样去殡仪馆寻找梦中的人，会不会也有同样的遭遇呢？就在这时，博主又发了新的动态，他发了一张照片，拍摄的是自己的手臂，手臂上一道道的抓痕明显红肿，他声称
自己也不知道手臂上的抓痕是为什么产生的。当他发现刺痛时就已经红肿了。事态的发展有些过于诡异了，很可能这位博主是真的被鬼盯上了。到了晚上，博主又发了新的动态，只不过这次的主角是他的母亲。新的动态是一段语音，以母亲的口吻叙述，他声称自己的女儿现在已经被鬼缠身，精神错乱，他请来了道士来给孩子做法。原本大家都只是议论，把博主发的内容当成故事来看，但是现在事态升级，已经到了威胁人身安全的地步。事件热度一再攀升，越来越多的网友围观，质疑声呢也越来越大。很多人指责博主是故意编造故事，这种质疑已经上升到了人身攻击的地步。面对这些评价，博主上传了一张截图。小张点开图片，发现图片是视频的截图。这是一段只有37秒的视频，视频里有着穿着道士服正在施法的人。在事件的真实性被质疑后，博主强调自己不会拿生命来开玩笑，自己只是叙述一下经历和大家分享，绝对没有骗人。网上说法纷纷扰扰，不同的身影相互争辩着，进一步助长了事件的热度。就在当天晚上7点，这位博主又一次发文。小张点开里面的信息，让他愣在原地。让大家担心了，对不起，他来看我了。最让人心惊胆战的是这位博主上传的图片，图片是俯拍的角度，博主坐在天台边拍摄，脚边是灯火通明的高楼，深不见底，令人心生恐惧。如果博主从天台一跃而下，将会摔得粉身碎骨，他的结果将和自己之前看到的另一个博主一样。评论区都是挽回劝说的声音，年代的小张的心也提到了嗓子眼。他点开第二张图片，这张图片十分诡异，让小张难以理解。上面是很多人的名字，括号里标注了博主和他们的关系，有些像是族谱。第一段是一部分的人名和关系标注，没有其他的概括词。小张猜想，这些人呢，都是还生活在世上的，之后就是已故人的坟垒。在浏览过程中，他发现这些故去的人分为强门府已故人、唐门府已故人、陈门府已故人、宁门府已故人，标注的方式和第一段一样，都是人名再加上关系备注。只有最后一段有着抓人眼球的概括，就是已故人。在关系备注后面加上了每个人的身亡方式，有的是意外，有的是投河，还有溺水等等。小张不理解这个图片出现的意义，总觉得这图片背后有着独特的暗示。博主的一系列动态彻底把案件推上了风口浪尖，热度达到了顶峰。于这个账号也从个位数粉丝短短一天就涨粉12万。而这位博主的安危则成了所有人最关心的问题。面对各种各样的声音，这位博主在首页写下这样一段话。第一呢，这整件事情是真的。第二，我没有圈任何的钱，也不知道你们那些道士在哪找的。第三，我第一时间不是在发抖音，而是已经告诉家长找道士。第四，我没有骗人。第五，宁寒是真的，我的梦也是真的。看着博主信誓旦旦的样子，小张觉得不像是在说谎，可是他所描述的事件又是如此匪夷所思。而且从博主发布族谱那件事上来看，他的精神状况似乎已经不太正常。之后博主有一段时间没有发布动态，小张心急如焚，担心博主有生命危险。他尝试着给博主发私信，然后点开私信后才发现博主的私信功能已经被封禁。就在小张疑惑之时，博主发布了一条新的动态，让他瞬间安心了。博主的视频已经回归了之前的西瓜特效风格，他解释自己的私信功能已经被官方封禁，如果想要联系他可以加他的微信，还留下了自己的手机号码。在文案的末尾，这位博主说对不起大家，但是自己实在坚持不住了。面对这样一则视频的发布，小张一头雾水，他实在搞不懂这位博主的态度。他如此痛苦，究竟是被不好的东西缠住了，还是对网络上的谩骂心灰意冷？可是一个决意要了结自己性命的人，为什么还要留下自己的手机号，发布这样的视频，允许大家加他的微信呢？小壮思考了一下，可能是博主年龄比较小，处理事情的方式不太成熟，没有想过直接暴露自己微信号会给他带来什么困扰。因为情绪波动大，而且控制力弱，也可能是迫切想要证明自己所说的事件是真的，才会想要采取自我了结这种偏激的方式。很快小张的猜测就得到了证实，没多久这位博主的母亲就做了一次直播，
在直播里，他面对数千名观众，面容严肃地警告着，他强调自己的女儿只是一名初中生，未经人事，不会想着骗人博流量，希望大家不要用如此严苛的态度对待他，网络上攻击他的力气能够少一点，如果被自己发现过分的言语，他会走法律程序，让这些人付出代价。面对网络上纷纷扰扰的宁寒樱桃花事件，这位博主的母亲回应，自己这段时间呢，已经带着女儿去看了相关的人，也看了各种各样所谓的仙人，他们都说自己女儿身上沾染了一些不好的东西。第一个道士这样讲的时候，博主的母亲心中满是怀疑，直到她收到了越来越多相同的回应，她终于坚定女儿是被脏东西染上了，她也越来越担忧女儿的处境，此时正在四处求人帮忙。小张观察着这位母亲的神态，看上去不像是在说谎，可是她所透露的东西简直天方夜谭。宁寒樱桃花事件背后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小张也尝试添加博主的微信，但因为搜索的人太多，所以被限制了相关功能。令他没想到的是，不久之后这位博主被彻底封禁了，他所有的视频都被下架，账号也被注销。宁寒樱桃花事件就以这样不体面的结局收场。然而网络上对于事件的讨论并未就此终结，有网友说，这从头到尾就是一场母女俩联合起来的炒作，虽然女儿年纪轻轻，但是母亲久经世事，为了出名靠热度挣钱，也可能会编出这样的故事。也有人说，可能是博主因为年龄小，加上看了灵异故事，做了这样的梦之后，就开始自己吓自己。伴随着事件的热度越来越高，网友劝说他去找道士，可能道士的言语又加剧了母女俩的恐慌，最后在舆论和缠身事件的折磨下，这位年幼的女生才会想不开。伴随着账号的封禁，也没有后续动态出现了。其实杰伊注意到一个怪异点，当一个人在梦中得到一个陌生地址的时候，第一反应没有去查询，而是发在网上，可以让大家查询到是殡仪馆，并且制造恐惧，从开始就已经展现出了满满的套路，和其他网络怪谈的模式极其相似，这其实根本经不起推敲。网络上的内容更新换代如此迅速，案件的热度也逐渐下跌，最终淡出了大众的视线，这背后的真相究竟是什么呢？恐怕只有博主本人才知道了。